个你知道，在刚刚我在描述说要完成这张专辑的过程，我觉得这真的是一件太困难的事了。是啊，因为我们这一次就是用，应该是用一个最传统的方式。嗯，因为以前没有那么多鬼的时候，其实也是用这样子最简单的方式去呈现一张专辑。我们来聊一下这一次呢，你给自己的一个恐怖计划啊，除了录音要 one take 之外，拍 MV 也要。是，你为什么要把自己就说逼到，就是说我们一定要一次全部这样？哈，没有逼啊。有一次是我们录到最后，然后那个camera 的机器突然没电了，它有一个铃声叫滴滴滴滴之类的，然后就录进去，但是我们那个 take 我们很喜欢，所以那个东西就留在，终于要来看看，这是我们华语流行音乐史上非常重要的一个里程，一个重大的不一样的一个实验，然后你做完了，现在我们一起来看看，好不好？好，一次幸福的机会，好。在那么有限的生命中，能被所爱的人深深爱过。这个 size 不对，谁放的？或许不该再说的头呢？再远，这个 size 不对。你好，来，大家等一下哈。我们拍的很漂亮的，不要这样。好，现场状况哈，你要那个讨论一下吗？我想了解。好，你想了解一下？哎，可以了，是不是？对，好。好。这个就是广大的听众跟很多DJ 朋友给我最好的建议了。我还是希望给可能第一次听到的朋友，或者是比较理性的朋友去决定这件事情。对，老先生很希望会得到爱情的幸福。你想不想？我相信大家都想，对吧？除非你是一条鳄鱼。可以问一个问题吗？这一次怎么放？是留在台湾，跟其他艺人一样前进大陆？两位大哥要不要猜个拳？要跨年，然后这一次是留在台湾，怎么没有像其他艺人一样前进大陆去跨年的部分？拿一个钱？哦，没有。为什么啊？因为我喜欢，而且我这次在花莲，自己的家乡嘛。对啊，很多地方都是我家乡了。对，所以我很开心啊，然后那个县长也对我很好啊，对，反正就这样嘛，我就，而且我也有一段时间没在台湾跨年，那很开心，很期待。